的英雄哎。看恁家的老人住迄种所在，你也无甲变呢？很多人拿着动物保护这个事情来消费这个议题。暴力是不能解决问题，那可以解决人。吃狗是他不对啊。你讲对，你告人。你对，你虐待动物都虐待你，就以牙还牙，以暴制暴。干你娘，无你救嘛！坦白讲，这关我屁事啊！跟你说，一定要有人牺牲啊！你看过英雄这么狼狈的吗？出了什么事情，我可能惨掉。没事。现在压力很大，因为现在他已经是两个人了。反正不管我对不对，都先顺着我啦。等到你怀孕的时候，我再想办法顺着你。为什么我什么病都有？怎么会没有办法给我的小孩很好的身体？孩子说我很好，所以我觉得我很幸运，因为我找到一个比我还爱我自己。这个小朋友虽然是我的 DNA， 但我其实跟他在法律上没有关系。谢谢你陪我走过这一切，之后呢，我们就变成两个妈妈了。很多年都觉得天还要再做下一年，然后到下一年就觉得靠，还要再做下一年，然后就是做下一年，然后又，我想在同一个地方，真的跟当地的人一起创造一件彼此都想做的事情。这是一件很好的事情，很美好的事情，所以我愿意持续不断做这样的工作。给了我一些很大的热情跟力量，持续不断去探索这件事情。你们啦，我有意识以来就已经觉得自己跟别人不一样。我以前都在咒骂自己的身体，如果可以不要这个东西就好了。没有，因为从小胖这件事情是不是让你觉得很焦虑？为什么这个社会要用显微镜看每个人的身体？每一则贴文都是在嘲笑你，你也很难不往心里去，因为他笑的就是照片上的我跟 Amy 两个人。他后面强壮起来以后，击不垮他了，很性感啊。我们希望用我们自己的生命经验去跟大家讲，胖的人会有什么样的想法。胖是我的一个自我认同。阿姨观众好，人看水不看瘦。我自己本身，我又不是一个很能够在人群里面去产生影响力的人，很多时候透过网络，我才是真实的存在。我把以前做的东西改一改，这应该花了两天时间吧。绿色三角形表示成人跟儿童的口罩都还有，应该没有上电吧。我会觉得现在的政府有点像这样子，风向对了，你做的事情再糟，大家都会给你鼓励，但是风向错了，好像就做什么都错，但是整个社会却又是支持这样的做法，这是我们这种人很难理解。